其实基本上不是抢购，是他们有需要他们才会买的。现在他们消费者都不会抢购了的，没有必要的话他们不会去买的。我们会有代替品咯，所以我希望我们 pharmacy 都会用另外一个 alternative 来帮助你们去解决那个symptom的问题，比如说咳嗽呢，我们还有其他的，不一定是要那个牌子咯。基本上如果是同样药的话，它的那个医疗是一样的话，你们都可以接受的。但是不要simply从网上那一边进取那些不三不四的那些介绍。但是也是无可避免的啦，因为有些东西是他们都已经是缺少了那个戒备心了，过后就会导致到越传越多，也因为病情那个病菌它会有变种的关系。其实基本上不是抢购，是他们有需要他们才会买的。现在他们消费者都不会抢购了的，没有必要的话他们不会去买的，因为疫情的需要嘛，所以他们没有办法，所以他们买来是因为要医治他们自己本身的symptom的。所以最重要，你们还是要穿好 mask，讲了很多次了，你们要穿好 mask。